我来发生伫外国的消息，这个网红网青，这是咱台湾人，这个叫晚安小姐伫柬埔寨开直播，闹出国际风波。伊讲互人拍，果然佫捌失联。这个在地西港省这个省长佫伫面前甲斗吹，想不到这个过程拢是自导自演。这个晚安小姐甲阿闹和当地警方抓去，佫伫记者会公开全咧规律去会室咧，希望讲对方会当甲谅解。也毋过这个省长真受气，认为讲两人刁工制造柬埔寨社会不安，若是原谅因恐惊有人会学因安尼做，抹黑柬埔寨。在地这个法院已经做出最新的裁定，两人犯着煽动制造这个社会动乱罪，判2档，罚1000块的美金，都要关刷，才会甲赶出去。伫柬埔寨街路，哪行哪摕手机啊，各条工真换镜头，敢若都是咧直播，讲家己伫当地去互攻击。这段上新的敢是去为民互公布，可能就是压出家己搬戏的关键证据。西港省的省长陶启生佮发文章斗3共催人，甚至出动真济警察来调查，结果发现拢是假。那亲身召开记者会，佮公开表示，网红晚安小姐和阿闹啊犯下严重的错误，爱互关了才会甲赶出境。法院嘛已经做出判决，两个人去互判2年，佮爱罚1000块美金。把人找到就对了。闹出国际风波，强悍的阿闹啊，政治大背景也互公布。因老母曾经是以本地原住民的身份，2摆参选台南市议员的李美素。代志别强了后，毋但联络袂到阿闹的老母，但是当初靠要找晚安小姐牵手爱博，也有伊的头家结果，即摆拢无消无息。而且深入调查了后，发现爱博疑似是公司负责人，结果是挂名总经理。公司登记伫新竹，外界就质疑讲这是强犯结果，强奸的人也搁伫柬埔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